各位观众，感谢持续收看奇哥、达哥、其他这一家。今天2021年6月18号，生活奇哥，感谢各位持续的收看，记得喜欢、订阅、点赞、点分享。生活奇哥每天都会找一则新闻来做导读、做练习、做学习，这边分享一些新闻给各位观众朋友，可以看到更多的消息。那刚才看到6月18号剁手的时间等于说今天蛮多人在网络上买东西，持续会4天啦，所以我赶快来分享这一则新闻。那第二个，如果喜欢看游戏的话，可以到抢匪那边频道做留言做分享。那说实在的，真的没时间可以玩啦，反正现在就是有空就加减玩一玩，晃一晃吧。因为上班族就是上班下班，只要一忙就没什么时间做其他的事。好像有时候还要接人家下班后的一些电话，还要接人家的一些问答因为出自于善意的回应好心的帮助，获得喜悦就好了。不然有些人会觉得说，下班后你还在吵什么？下班后你还在打电话？下班后你还在忙？到底你是上班还是下班呢？其实开心就好。那130米的频道嘞，昨天挂网的有挂到阿里山的、台北市的，那还有其他的一些风景还不错的喜欢看风景的玩家也可以去我那边看那边都有做直播做记录那挂到天亮可以看日出，那喜欢的观众朋友可以回去看就可以看到日出了。晚上看日出也不错啦利用那个频道去看看。明夜安安，晚上好所以说今天618剁手的时间我们来研究一下那各位观众朋友底下都有贴相关网址的连结有喜欢的话可以去底下看一下有很多种新闻不用怕说没新闻，可以让你去跟朋友聊。那刚刚第一则我们要感谢郭台铭，感谢台积电刚刚我已经在其他这一家做分享简短的10几分钟分享，有兴趣有喜欢可以去其他这一家听听看我的分享。那带入今天的主题我们来看一下那明燕说他在期待他的 Sony 耳机了，他刚刚在脸书有分享，真的很羡慕了，有钱真好。那也是有好东西更好。那第一则新闻是 ET Today 的新闻云的分享那各位朋友都会看到，最近都是蜂蜜过2天可能会变椅子再来就是麦克风，反正我找什么它就会出来什么。对啊，那明燕说 Sony 的价格还没出现，期待中，应该3-4千跑不掉吧？一般好的耳机要3-4千会比较好。像我之前199的麦克风，现在换999声音就比较不一样。再测试看看。那收音的听起来感觉还不错啦。那目前的话就是背景的音乐有点小声，所以我都跟玩家讲，很多东西都要一直试才会知道说音的声音跟说话的声音好不好。那要怕说话声音太小声音乐太大声也不好，所以很难为啦，就多学一点吧。对啊明夜我们在脸书上又有讲了，他平常都是用森海塞尔的耳机， Sony 是我目前名单里听到音质数1数2的好的。对啊，就跟麦克风一样啦，玩家你有试试看就知道了。我现在面前的喇叭是长条形的喇叭你听环绕音效才会知道好看。好了，到了今天的主题618剁手时间到，直家网购优惠懒人包一次看第一则新闻这边我们刚刚讲 ET Today 新闻云的分享，那我们切换到我们的一个分享频道ET Today 的新闻云分享。那这边所有的频道它这边都有讲了，618中庆各家网络通路纷纷开始活动其中东森网的 ET Mail 618购物无极限活动18号推出会员购物日超级优惠，当日消费每个会员最高可得到 9% 的回馈受疫情影响宅经济的加倍发挥那民众的网络购物消费力相当惊人。那适逢618购物节不少人更是准备好大肆血拼一番以下整理出10大网购通路618年中庆活动内容精华超多折扣商品以及超值回馈。那赶紧拼手速抢便宜，把钱通通换成自己喜欢的东西吧。那东森购物的 ET Mail在618的购物无极限的活动在6月18推出会员购物日超级优惠。我会怕音乐太大声，小一点好了。
哦，当日消费可获得 9%哦，那包含购物单笔3000哦，那这边内容非常的细，非常的多啦。有喜欢的观众朋友，记得就是去做点击下方的网址，可以看到更多的一些内容，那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要分享的这些事情，才会知道一些好玩的、好看的、好买的，就赶快来看。哦，像 Dyson 的哦，Dyson 的吸尘器1万多变特价8888哦，等于特价的快1000块哦，1000块你可以买别的东西，又可以赚到。那还有说什么单位下单未单清扫茶哦，对，念错字就变成单位了，下单清扫茶，登记就送 PS5，哇哦，限量3台，有没有？哦，那这种东西都要赶快去抢啊，反正先抢先赢啦，找喜欢的就好。那这边有很多，还有黄奕的好伙伴全联哦，全联也有，虾皮购物哦，某某购物网，还有 PC Home、雅虎奇盟购物中心、爱买线上购物、生活市集。哦，那各位观众可以看到广告真的很多了，还有 Five Day 购物日。还有乐天市场、福克莱、淘宝、天猫，好像今天朋友就有中午在抢那个麦当劳礼券啊，哦，或者是抢一些时间点的一些东西呀，都可以点击下方网址来看更多的内容，我就可以提早抢到你想要的东西。那第二则新闻这边是联合新闻网，联合新闻网这边的一个分享是限时4天，台湾之星618年终快闪单办门号第2件半价如果有喜欢有缺门号的就赶快去办。那他们的记者，联合报的记者陈立仪的及时报道。因为新冠肺炎的疫情自5月中旬升温至今，那全台持续处于3级警戒状态。台湾之音全力支援各市居家防疫需求。今天6月17号，透过 Facebook 官方粉丝团直播宣布618快闪限定优惠。那即日起6月21推出限时4天的快闪限定方案。与网路门市单办门号月租188，资费方案可享第2件半价。那这相关的内容有喜欢台湾之音168的都可以点击下方网址来参考一下更多的内容啊。反正很多活动就是说你去买它就会加赠一些物品，所以为什么有些人会赚钱就是因为这样啊，他利用这个0元的折算之后换到好的奖品，再把好的奖品换成现金，就等于是免费了。这就是一个行销的策略，你花1000块赚到1000块的东西，等于那个物品是不用钱的。所以多活用网络，多活用资讯，可以让你发现到更多的一些讯息内容，就跟生活奇哥每天找这些给各位看一样啊。你也没有机会可以看到这个的时候，来看看生活奇哥吧。第3则新闻，这边经济日报经济日报这边的一个分享。经济日报的报道由他们记者严雅芳及时报道。6月18号6点02分，某某618年中庆告捷业绩增3倍，东升购物战果丰硕。应该电视台也有啦，如果观众朋友有喜欢的话，也可以去电视台看一下，电视台应该也会做一些促销活动去抢市场。那618最主要是网购年终最大盛事登场，每年都有，就跟111购物节啊，对，也是一样啊。所以各位观众朋友，如果有缺什么东西，趁这个时候去血拼。但是常常会因为血拼而已越买越多，为什么？因为你买了 A 就想买 B， 买了 B 就买 C， 买了 C 之后又想买 D， 这一定的，因为你一定会一直买下去，因为买来都觉得有用，就跟我这个麦克风一样啊，当初买的时候想说是钓鱼要用，谁知道现在拿来让我直播用，因为它没有开关，我没有开关我就不能暂停，后来发现也不一定常暂停了，只是方便而已。那你看这边有富邦媒体表示，逢618全民居家抗疫关键期啊，居家娱乐、远距办公、课程需求提升，消费者锁定购买3C 通讯、大家电、电视等等相关的物品都有。所以一样喜欢观众朋友就可以点击下方网址来看更多的内容。那这边是富邦媒的8454的一个股票的一个状况。就是早上9点开盘高涨一直涨到结尾。那一样，生活奇哥在这边还是要跟各位朋友讲啦，记得订阅、点赞、点分享常常来看我就会跟你做一些分享如果想要聊什么、想说什么，在底下做留言，只要我有看到就会跟你做分享。
那我们还是最后要感谢我们郭台铭台积电帮我们赶快想办法做疫苗进来不然我们戴口罩戴很久，像我现在脸都过敏，只要上班就要戴口罩。那重点还是618剁手时刻，好心分享，好康分享，各位观众一定喜欢，点击下方网址可以看到更多。那今天生活奇哥的分享就到这边，感谢各位收看，谢谢，拜拜。